哇，有恐龙哎！啊，有恐龙，那里，你看到没？霸王龙哎！哪里？就是那个上面最上面那里。我要去看霸王龙。队长，能有点职责吗？你来当吧。哈哈，你这个官迷。好。行。队长，你说，等一下，稍息。稍息，稍息，稍息，立正，向前看齐。向前看齐。向左看齐。向前看。向前哪儿？好。要不我队长，我帮你训一下他们。是怎么训？哎，立正，立正。队里有个立正啊。看你们要立正这个姿势。对呀，他当过兵。稍息，立正，向右看齐。哦。 队长，你来给别人指令，我们再看看你的效果。好，立正，稍息，向右看齐。哎，立正才能向右看，这稍息的时候怎么向右看齐？立正，稍息，立正，向前看齐，向左看齐，向前看，立正，向右看齐，稍息，立正，有没有完了？向右看齐，向前看。 包叔，你他妈差不多得了，你不是，这当了官了，你看。哦，你们戴耳机，戴耳机，戴耳机，那有步骤，有步骤，有步骤。耳机我已经戴好了。听里边的细节，听里面的细节啊。他的 snare 用得很好，现在是 snare 的声音。 可以说话了啊！可以说话了，可以听到声音啊！三万，两条。哎，碰，相公。没有，哪里相公啊？没有相公，没有相公。他不让我们听声音，原因是什么？啊？他不让我们听，他叫我们戴耳机的意思是干嘛？ 什么？不能摘下。哦，他叫我们戴耳机的意思是什么？不知道。就不能听到彼此的话说话。你听不到我说话。我听得到啊。